你知道吗？根据研究，每10位肥胖者就有4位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肥胖可能会压迫你的呼吸道，让你在睡觉时没有办法顺畅的呼吸。大家好，我是晨星耳鼻喉科的蔡义轩医师，今天要和大家一起聊聊肥胖和打呼的关系，以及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指人在睡觉时，上呼吸道反复暂时塌陷，让呼吸变浅甚至停止。这些中止会让血氧下降，身体得醒来重新呼吸，导致睡眠品质下降。病人常见的症状有晚上打呼、睡到一半喘醒，白天常有打瞌睡，也可能有早上头痛、夜尿变多，甚至胃食道逆流等问题。长期下来，这种状况会让交感神经一直处在紧张的状况，导致高血压、心律不整、中风、糖尿病和心脏疾病的风险增加。因此，及早发现并治疗是保护健康的重要一步。肥胖会从3个方向影响我们的呼吸。第一，脖子和喉咙中边的脂肪堆积会压迫气道，导致睡眠时更容易打呼或停止呼吸。第二，胸腹部的脂肪太多，会压迫横膈膜，让肺部活动空间变小，吸气困难，久了容易喘，爬楼梯费力。第三，睡觉时血氧忽高忽低，因为呼吸不顺，氧气进不去，会造成身体紧张，心脏负担加重，血糖控制也会变差。除了检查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原因外，减重也是改善呼吸品质很重要的一步。只要体重稍微下降，脖子、喉咙、胸腹部的压力就会减少，气道会比较通，打呼也会比较轻。我们诊所也有提供减重门诊，会依照每个人的状态调整饮食、运动建议，甚至安排药物或其他治疗方式。很多人透过体重控制，不只睡得好，连血压、血糖也稳定下来，整个人精神都不一样了。如果你晚上有打呼，常常睡到一半会喘醒，白天还一直打瞌睡，或早上起来还是很累，这些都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的警讯。其他像是夜尿、头痛、胃食道逆流、注意力不集中、记忆变差，这些都有可能有关系。你可以透过 STAR-Band 问卷来做自我评估，看看自己有没有打呼、白天疲倦、高血压或脖子太粗等风险因子。如果你或身边的人有这些状况，或本身有糖尿病、心律不整、工作需长时间开车，甚至即将接受手术，那真的建议来晨星做进一步的检查。我们有最新型的居家睡眠检测设备，贴在胸口佩戴血氧机，睡一晚就可以完成检查，不用住院，不用到睡眠中心，轻松又方便。睡眠是身体修复最重要的时刻，体重的变化其实也会大大影响呼吸品质。肥胖和睡眠呼吸中止症密切相关，透过减重与早期诊断，可以改善打呼和整体健康。如果你或身边的人有类似的困扰，欢迎来晨星耳鼻喉科做评估或咨询减重门诊，我们会根据每个人的状况提供最适合的建议。喜欢这类型的健康资讯的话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与分享，让更多人一起守护健康的呼吸与睡眠。谢喽。等一下，我还没弄到最上面，我要再快乐一点。会不会是这个真的很无聊？